预备式，两脚并立，两肩自然下垂，立身中正安舒，虚灵顶劲，唇微闭，齿清和，舌尖顶上颚，呼吸自然，目光平视，含胸拔背，气沉丹田，尾力中正，胯根微收，心静体松。起势，两臂平举至肩高肩宽，五指朝前，同时沉呼吸，身有拔长之感。松肩肘，按至两胯旁前，并交换呼吸，使内气沉入丹田。五指朝前，眼睛平视。揽雀尾分为五个动作，第一个揽雀尾左捧，两膝微蹲，身体下沉，右脚向外撇45度，重心右移，左脚拧起，同时右掌随转身抄起抱球，起左脚跟着地，内扣15度右转，弓步分手，右手下踩为侧弓步，第二个动作右捧，揽雀尾右捧接上势左捧，重心记住左移，左掌心翻朝下，右手抄过来，以右掌抱球，向前上一步，揽雀尾捋接上势右捧，将手翻转，然后中心后坐，腰左转，两手揉前向后向左，轻随捋回，注意外三合。脊接上势捋，身体右转，左手对着右手肘，随弓步左手移到右手幔门处，按接上势脊，左手经右手上势平抹，两手心朝下分开，然后中心回坐，两手屈肘到两肩前，再沉下去，随腰向前推出，第四是单边，单边重心不变，前脚尽量内扣135度，然后屈肘回来，向右的方向撑开，然后记住左转向前出步，出手变勾，弓步分手，
提手上士一，左腿重心不变，内扣45度，两臂微合，与两肋旁前以脚同时送出，与臂肩高，两掌同时合进。提手上士二，横出一步靠挤，边弓边靠挤，上下是手与足要合，右手下落，上下相随。白鹤亮翅，重心继续右移，起左脚腰右转时，两手上下分开，右手在额前，左手在胯高，上下对拉，身体有拔长之感。搂膝凹步接白鹤亮翅，右手落，左手起，腰转30度，看右，由肩肘自然松沉，看前方，弓步推掌，拇指对肩窝。手挥琵琶接搂膝凹，重心前移，向前送回坐，折叠后再调腰胯向前送，随腰松腰，拔背向前送，意气要下沉，劲往前。起势，肩高肩宽，松腰沉着，要求头要上摆，然后两膝微蹲，右手抄至胸高，随身体圆转抱球，上前迈出一步，然后扣脚转身，弓步分手，前手为捧，后手为踩，继续抱球，向前折叠捧，要求继续向外展，捋，两手同等回来45度，然后转腰跨弓步向前挤，前手要求比肩高，平手撑开，后坐回坐，两手抽至胸前，弓步推出去，要求坐掌拇指相对，单边两手椭圆形，然后向外撑，初步后手变勾，弓步分手，单边要求三肩相合，提手上势和两手向前送，要求胯沉上摆，初步抱球，横出一步靠挤，继续右转白鹤亮翅，上摆下沉，右手落，左手起，看前方，弓步推掌，拇指对肩窝。向前送回坐，折叠后再调腰胯向前送。
左右搂膝凹步，右手向下抄起来，右手在耳旁经过胸前向前推，右手推，左手向外搂膝凹步，转腰胯提左手，出手出脚，前手搂，后手推，翻掌前移。看右手出脚，看前方，前手搂，后手推。重心前移，向前送回坐，折叠后再调腰胯向前送，随腰松腰，拔背向前送，意气要下沉，劲往前。左搂膝凹步，右手起到耳旁向前推出，左手搂，右手变拳握在胸前，出手出脚扳，重心在后面，然后前移拉开出步，先脚跟到地，拳由心发，弓步打拳，左掌要求做掌。如风似臂，前手变掌向前，然后一手抽回来，左手捧，然后后坐松沉下去，弓步推出去，要求两掌做掌，眼睛平视。十字手，重心不变，内扣，两手向上举到额上方，然后提脚，两手分开合在腹前相交，然后向上捧起来，和锁骨一样高，再向外撑，要求要捧得匀称。抱虎归山，身体右转，然后回转，看左手提脚，向右45度出脚，弓步推搂，然后右手穿到左手肘上，做捧、捋、挤、按的动作，捋要轻随，挤腰胯要转到圆，按要把气沉到丹田，松沉才推出去。肘底颔垂，两手放平，重心不变，尽量内扣，平抹一个椭圆形，然后屈肘向外撑开，向前一步，一手捧一手跟，一手下踩一手上盖，上穿肘底颔垂。搂膝凹步，
看右手向前，弓步搂膝凹步翻掌，重心前移，提脚继续转腰胯，手经耳旁经胸前向前推，翻掌重心前移，提脚转腰胯，然后出手出脚，弓步向前推，继续前移，跟扳步两手折叠放在一块，向前送调腰胯，继续右手向下抄上来耳旁，经眼前胸前向前推，要求坐掌下手按，再胯前，扳篮锤，扳篮，先脚跟不慌不忙的弓步打拳，拳由心发，然后一手抽回来，一手捧出去，下按，要求气沉丹田，弓步向前推。十字手在额前，两手分开，合在腹前，向前捧出去，然后再转，向下抄起来，弓步后45度，抱虎归山，捧捋，挤，按，挥掌，边弓边推，两手放平，重心不变，尽量内扣，平抹一个椭圆形，然后屈肘向外撑开，记住向前一步，一手捧一手跟，一手下踩一手上盖，上穿肘底，看锤，左右倒捻喉，右手变掌向外撑开，提掌，看右手要求成胯，出脚，脚尖到地，先探虚实，然后再后移，一手推一手抽回来，要求坐胯，继续向外展开，两手掌腰撑圆，看后手，出手出脚看前方，然后一手抽一手推回来，扣坐，摆脚尖，倒捻喉，继续撑开，要求坐胯，出手出脚，后坐推掌，眼睛平视，继续转腰胯，看后手，出手出脚看前方，手从耳旁经胸前向前推，右手抽到胯旁展开，前脚脚尖扣回摆正，倒捻喉做5个。斜飞式接倒捻喉，两手圆转抱球，提脚向后方出脚跟摆正，弓步向前，右手要舒展大方，眼睛向前看，提手上势接斜飞式，重心前移，翻转，
两手收合，调腰胯向前送。白鹤亮翅，重心继续右移，起左脚腰右转时，两手上下分开，右手在额前，左手在胯，上下对拉，身体有拔长之感。白鹤亮翅，接左搂膝凹步，右手落，左手起，经胸前胯旁，然后抄上来看右手，然后出手出脚，弓步前搂后推，要求拇指对肩窝，中指比肩高。向前送跟班步，右手踩回，左手跟随，合在胸前，然后向前向下，要求腰要平直，左手要坐掌。扇通背，身体要向上拔，但要求还是坐胯，两手合，要提膝，出脚踩实，然后再分手，要拉开像弓一样。撇身锤，右手变拳横在胸前扣脚，然后向后45度撇出去，弓步推掌后坐，右手的拳从左手的内侧打出去。从肘底看锤开始，右手变掌，两手向外展开看右手，然后出脚收手后坐推掌，然后提脚看左手，屈肘看前方，然后后坐，一手抽一手推出来，继续提脚撑开看右手，然后后坐，提脚看左手，出脚看前方。斜飞两手圆转抱球，先脚跟摆正，弓步分手，前手比肩高，提手上势，两手合，再调腰胯向前送，白鹤亮翅二，收回来，继续，脚再放回原处，弓步靠脊，继续身体右转，白鹤亮翅，要求胯要坐实，头要上顶，左搂膝凹步，右手落，左手起，提脚转腰胯看右手，初步看前方，拇指对肩窝，然后身体记住前移，五指朝前，回坐向前虚步，脚尖到地，向前向下擦，左手坐掌，上身拔起来，两手提到锁骨一样高，弓步分掌扣脚，右手变拳横在胸前，转身撇出去，
弓步推掌。动作打拳，45度出脚，搬，先脚跟慢慢的弓步，垂，垂由心发，上步揽雀尾，折叠向前捧，捧起来，再展开捋，捋要轻随，继续转腰胯和挤，两手分开，后坐，按，两掌要做掌，单边尽量内扣，中心不变，抹个椭圆形，然后曲肘向外展开，继续出步出手，弓步分手。中心不变，云手，前手捧裂，后手跟随，右手捧裂，出手出脚，然后马步移。云手要求要平稳，一手落，一手起，起的时候要捧，落的时候回踩，眼睛透过拇指穿过去，先出脚尖，然后到脚跟，再平移过来，小马步，然后到大马步。单边，两手向外撑，出步后手变勾，弓步分手。单边要求三肩相合，高踏马，后手变掌，后脚扣，后坐，然后提脚，右手向前，左手收回来，
左右分脚，身体继续下沉，提脚，出脚，先脚跟，然后右手经过左手肘穿抹出去，向右展开，抄回来，合成十字手，提脚，两手翻掌，然后分手分脚，后手耳边高，前手比肩高，前手跟前脚一样的方向，然后松沉下来，再初步45度，然后穿抹过去撑开，再回抄起来，合在胸前十字手捧，然后翻掌，合腿同时分手。45度出脚，搬，先脚跟慢慢的弓步，垂，垂由心发，上步揽雀尾，翻掌捧起来，然后折叠向前捧，再展开捋，捋要轻随，继续转腰胯，合，挤，两手分开。后坐，按，两掌要做掌。中心不变，两手合成云手，前手捧裂，后手跟随，右手捧裂，出手出脚，然后马步移，逆时针的运转要求一手落一手，眼睛随眼走，小马步，出手出脚大马步，列，后手跟随单边，身体后坐，回转，然后推出去，松腰胯，向后45度出脚，弓步穿抹，尽量拉开，抄回来合，要求身要正，翻掌，45度出脚，合，再向右的45度穿抹，然后再回抄合起来，十字手同时翻掌分脚，松沉下来，合蹬脚。左右搂膝凹步，右手在耳旁经过胸前向前推，右手推，左手向外搂膝凹步，翻掌前移，进步摘锤，右手变拳，从胯前向下摘，眼睛要看前方，
拳抽起来，横在胸前，左手合在额前，重心不变，继续提脚向外贴出去，弓步推掌收到胯前，然后后坐打拳。第五节，三十六式进步斑斓锤，提脚收回来，向外四十五度撇出去，弓步翻拳，然后提脚向前迈出一步，弓步打拳，拳由心发，要求左掌做掌。右蹬脚，不慌不忙翻掌，蹬腿，身体松沉下去，看右手，然后中心移过右腿，向后四十五度圆转，前手上举，下手横在胸前，拳眼相对，然后扣脚翻掌，继续向右前方四十五度，两拳合在胸前，拳眼相对。回身右蹬脚，左脚脚跟内扣，拳变掌，然后抄起来提脚沉下去，然后翻掌蹬脚。松沉下去，右手下沉，然后弓步搂膝翻掌迈点，转身提脚，出手出脚，弓步推掌，进步摘锤，向下摘，翻身铁心锤，然后在外四十五度撇出去，弓步推掌，然后收掌打拳。分手分脚，打虎要求气沉丹田，慢慢向后圆转，两拳向胸口合，变掌扣脚沉，脚到地，两手合内扣，右手抄回来，分手。两掌下落，以右膝尽力相合，右脚迈出一步，荡进下沉，两掌握成拳，向前上弧形，以虎口勾心相对，脸一样宽。
左蹬脚，外贴15度，然后两手合在胸前，十字手，然后松沉下来，继续转180度，合起来，继续右蹬脚。右蹬脚接斑斓锤，右手变锤沉下来，然后向外45度扳，出脚拦，弓步打拳。如方四臂，前手变掌向前，然后一手抽回来，左手向外捧，然后后座松沉下去，弓步推出去，要求两掌做掌，眼睛平视。十字手，重心不变，两手向上举到额上方，然后提脚，两手分开，合在腹前相交，然后向上捧起来，和锁骨一样高，再向外撑，要求要捧得匀称。抱虎归山，身体继续右转，从十字手开始，身体重心向右移，然后再回坐提手向后45度出脚，弓步搂。然后右手穿上左手肘，做捧离挤按捋挤按，斜单边，尽量内扣，跟单边一模一样，然后曲肘回来，看右手，然后向左的45度迈出一步，然后弓步分手。右蹬脚到双峰贯耳，两手松沉下来，右转45度落在右脚两侧，然后初步两手向前向上贯拳，继续身体前移，两手抄起来，合成十字手分开，左蹬脚继续右转，中心移到左脚，再向右的方向蹬脚，然后松沉下来，
右手变拳，向外扳、拦、捶，如风似臂，右手变掌，一手抽回来，一手捧出去，十字手，两手在额前分开，提手，然后在腹前合，双手捧起来，再向右转，然后回转向后45度，弓步推出，抱虎归山，穿起来，然后捧、捋、挤、按，要求推出来的时候要做掌，扣脚重心不变。两手平抹到左脚方向，向右的方向撑开，出手变勾，前手捧、裂、踩、按，扣脚，右手抄来抱球，先脚跟到地，前手捧裂，后手踩，向外展开，要求舒展大方，然后扣脚重心不变，上前一步踏实，然后弓步分掌，前手为捧裂，后手为踩，眼睛看前方，要求手要舒展大方，合，先脚跟踩实，然后再弓步分手，人随手肘扣肘，不要起来，不要起伏，然后松沉下去，胯向外展开，同时整体分开，两手抄回来合，气沉丹田，弓步分手，要求前手高不过眉，下手为踩。野马分鬃，接懒雀尾，重心前移，在手圆转抱球，和上前迈出一步，后脚转身，弓步分手，前手为靠，后手为踩，然后弓步再向前捧，整体向前，继续向外展开，捋，捋要轻随，两个手等距离的，不慌不忙，挤，单边重心不变，前脚尖提起来，尽量内扣，手平抹到左的方向，左脚对齐，然后曲肘回来，向右的方向撑开，然后出脚，后手变勾，前手边弓边捧，最后做掌。玉女穿梭，第一动，扣脚和中心不变，右手
向下抄回来，再向后45度裂出去，然后穿抹向左的45度上一步，弓步前手为托，右手为推，中心不变，然后扣脚合成十字手，先对肘，然后手腕相交，向后的45度弓步推掌，继续两手合成十字手，出手出脚，边弓边分手打出去，后脚两手合，继续向后45度，先脚跟到地，然后再弓步后脚，把脚跟摆正。身体右转，玉女穿梭接揽雀尾，身体右转，右脚内扣，两手圆转抱球，向正前方迈出一步，扣脚转身，弓步分手，前手为靠，后手为踩，继续身体左转抱球，揽雀尾捧，然后向外展开，捋捋要轻随，向左向后，然后回转，弓步挤，要求前手竖掌，两手分开，拇指对肩窝，随即收回来，然后弓步松沉下去，再弓步向前推。单边，两手放平，前脚尖提起来，重心不变，尽量内扣135度，对左脚齐，屈肘向右的方向撑圆，然后出手弓步推掌。云手接单边，中心不变，扣脚合成大捋动作，然后以腰为轴提脚，看手在胸前逆时针上捧，然后转腰胯继续向左转，小马步捧，然后记住向外裂，前手上手捧，一手捧一手跟，从胸前抄过来捧，然后记住左转，右手捧起来，继续向右转，出手出脚大马步合，继续右转，左手在胸前一样高，单边，左脚上半步看右手，出手弓步打出去，斜单边开始接野马分鬃，左脚内扣，
抱球，然后向正前方弓步捧裂，后手为踩，然后外撇前移，提脚抱球，弓步分手，要求前手舒展大方，继续外撇抱球，捧裂前手，抱球的时候身体不要提高。上步揽雀尾，然后右脚微扣，然后圆转顺时针抱球，向前一步，扣脚转身弓步捧，继续抄回来，右脚上前一步折叠捧，继续向外展，然后向左向下捋，捋要轻随，然后转身挤，回坐，弓步推出，单边要求肩与胯合，然后两手合向后45度列出去，重心前移，然后出手，两手分开，弓步推掌扣脚，左脚的肘分开，弓步推打，重心前移，两手合十字，两手出脚跟，然后弓步推打，要求玉女穿梭打四方位，掌要求和胸一样高，上手跟额一样高，圆转抱球，上步揽雀尾，捧捧要匀称，捋捋要轻随，挤按要求气沉丹田，然后弓步出手，单边扣脚，平抹半圆，曲肘回来，右的方向要撑开，坐掌，弓步分手，前手不超过比肩高，两手合成大捋动作，云手扣脚回来，合成大捋，重心左移，看右手，小马步看右手，出步大马步，要求上手为捧，下手跟随，一起一落，要求要平稳，坐实身法要正，虚实要分明，眼拧手肘，单边要求三肩相合，手肩、臂肩、脚肩，下势外撇，然后再后坐，左手曲肘回来，经过左四内侧，穿过去，五指朝前，
下士皆金鸡独立，手拧肘，肘拧膝，膝拧脚，提起来，收腰胯，前手竖掌，下手作掌，向后落半步45度，手拧肘，肘拧膝，拧起来，要求脚尖要放松，前手竖掌，下手作掌，松沉下去，脚尖到地。左右倒捻喉，右手变掌向外撑开提掌，看右手要求成胯出脚，脚尖到地，先探虚实，然后再后移，一手推一手抽回来，要求做胯，继续向外展开，两手掌腰撑圆，看后手出手出脚，看前方，然后一手抽一手推回来，扣坐，摆脚尖，倒捻喉，继续撑开，要求坐胯，出手出脚，弓步推掌，眼睛平视，继续端腰胯，看后手，出手出脚看前方，手从耳旁经胸前向前推，左手抽到胯旁展开，前脚脚尖扣回摆正，倒捻喉做5个。斜飞式，两手圆转抱球，提脚向后方出脚跟摆正，弓步向前移，右手要舒展大方，眼睛向前看。提手上士一，左腿重心不变，两臂微合，于两肋旁前以脚同时送出，与臂肩高，两掌同时合劲，向下抄回来，靠脊，继续白鹤亮翅，上手在额前撑开，下手作掌，搂膝凹步接白鹤亮翅，右手落左手起，腰转30度，看右，由肩肘自然松沉，右掌自上而下外旋，经脸经胸前弓步推掌，海底针，身体继续前移跟半步，然后回坐，两手收到右侧，然后先出脚尖，前手搂，后手向前向下插，要求眼看前方，下士，后脚外撇，身体右转，然后左手屈肘回来，经左腿的内侧穿上去，弓步，前脚外撇45度，金鸡独立，然后慢慢的松沉下去，手拧肘，肘拧膝，拧起来，倒捻喉，右手向外撑开，
右手看前方，后坐，一手打出去，一手抽回来，继续撑开，提脚，看左手，出步，收手，后坐，推掌，一手推，一手抽，要求前掌竖起来，后掌掌心朝上落在胯前，提脚出脚后坐，前脚脚尖摆正，继续撑开，不要有起伏。圆转抱球，后脚尖扣回来，跟半步，两手合在腹前，调腰胯向前送，要求气到、神到、劲到，提脚收回原处，弓步靠脊，身体右转回转，两手上下撑开，上虚下实，右手落，左手起，看右手，弓步推掌，前手搂，后手推，跟半步，五指朝前，收回，再向前向下插，扇通背，身体要向上拔，但要求还是坐胯，两手合，要提膝，出脚踩实，然后再分手，要拉开像弓一样。翻身白蛇吐信，右掌变拳横在胸前，左手在额前，然后中心不变翻身，锤变掌翻出去，然后弓步推掌，斑斓锤，白蛇吐信接斑斓锤，提脚右手横在胸前，然后向后45度斑斓锤，揽雀尾，前脚外撇45度，拳变掌，左手抄至胸前，右手抱回来，然后折叠捧，跟前面说的捧、捋、挤、按一样，要求捋要轻随，每一个动作要做到气沉丹田，然后推进的时候要劲点到手上，捧、捋、挤、按是整套拳的主要动作。单鞭，两手放平，前脚尖提起来，重心不变，尽量内扣，不要有起伏，提脚的时候要求身要平稳，向右撑开的时候看右手，出脚的时候看前方，弓步分手，云手接单鞭，中心不变，
扣脚合成大捋动作，然后以腰为轴提脚，看手在胸前逆时针上捧，然后转腰胯继续向左转，小马步捧，然后记住向外裂，前手上手捧，一手捧一手跟，从胸前抄过来捧，然后记住左转，右手捧起来，继续向右转，出手出脚大马步合，继续右转，左手在胸前一样高。云手接单边，第一动先看右手，然后出手出脚，弓步推掌。高探马带穿掌，右手变掌，然后右转，然后回坐提掌，脚尖到地，右手向前探出去，左手收回来，记住下沉，左手穿上来，右手在左手的下方，边穿边变掌。身体上摆，两手提起来合，同时出步，弓步分手扣脚，右手变拳横在胸前，继续右转，正弓步撇出去，打拳后坐抄起来，向45度扳拦锤，上步揽雀尾捧捋挤按按出，单边扣脚，眼睛要平视，撑开，出脚弓步分手，注意两肩一样高，云手一手落一手起，转腰胯，每一个要转到跟肩平的位置，上手抄起来的时候以拇指领进，然后向外裂，一手抄起来一手下，连绵不断，平稳，视线穿过拇指看远处，高探马单边上半步，然后前手要做掌，后坐回坐，前手为探，后手为抽，然后松沉下去，左手向前穿，右手念臂外旋翻掌。十字腿，前脚内扣，收手回来，十字手，然后转身提脚，同时分手分脚，要求前手比肩高，后手比耳高，伸腰正，蹬脚重点在脚跟。
进步只当垂，脚收下来，右手变拳，向外随身右转翻拳，然后出脚弓步打拳。上步揽雀尾，右手变掌，重心前移，抱球揽雀尾，每一个动作要求要认真，捋的时候两手要同等的距离，回转的时候要求左手不要夹肩，转腰胯的时候要求肩与胯对平，每一个动作要气沉丹田再发。单边，两手放平，前脚尖提起来，重心不变。记住，传统的拳是重心没有后移的，虚实要分明。提脚的时候要轻，然后出步的时候，先脚跟踩实，再弓步。下势。后脚外撇，向右转腰胯，左手屈肘回来，再向左腿内侧穿出去，后脚扣前脚外撇。上步七星，两手变拳，后脚提起上前一步，脚尖到地为虚步，后拳向前打出，要求锁骨一样高，拳心朝下坐实。退步跨虎，两手变掌提脚，向外45度，先脚尖踩实，然后重心后移右转，两手沉到右胯旁，然后回转，两手分开，一手踩，一手打，左手为踩，右手为打。转身百连，身体继续右转，右手落，左手起，身体回转，要求肩与胯合，然后右手上捻，两脚脚跟提起来，脚尖捻，向后45度，先脚尖，然后重心后移，提脚，两手放平，不慌不忙的，右脚顺时针向上绕一圈，拍到两掌心上，然后松沉下来，松胯坐实，看左手。穿掌到十字腿，后脚回来，提起脚，同时分手蹬脚，然后松沉下来，右手变拳，抄至胸前，向外45度绕一圈，然后向前正前方打出去，上步揽雀尾，外撇抱球，要求身法要正，不要前倾和后移，要求头要上顶，不要驼背，身体要做到中正安舒。单边，要求两腿拉开，要一个蹬
一个称。下势要求身体要竖直，看前方，起来时身体不能有起伏。上步七星要求要坐实，退步跨户要求先出脚尖，然后重心后移，回转打出去。转身摆莲要求不要有跳的感觉，回坐提脚的时候要求身法正，拍完脚的时候要求气要沉下，收胯。弯弓射虎，先脚跟踩实，向右的45度出脚，两手变拳翘起来，然后向左的方向分手打出去。进步只当锤，身体记住左转，右拳经过左手肘打出去，抄至胸前提脚，然后扳拦锤。如风似臂，拳变掌，然后向右，一手捧一手抽，然后回转下坐弓步推。十字手，后脚两手收到额前，然后分开提脚，再抚前合，掌心朝里，向上捧至锁骨一样高，两手臂外旋撑开，收势，五指朝前，由肩肘慢慢地松沉下去，做到两胯旁前放平回位。向后45度打出去，左手收回来，经右手肘后坐打出去，抄起来，向45度扳锤，要收到胯前，拳心朝上，臂内旋，拳由心发打出去，如风似臂，后坐要坐稳，要求每个动作都要劲到神到气到。